各位观众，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天聚在这里，就是要看这些强盗、恶棍、混蛋、人渣能不能变成真正的库尔提拉斯人。只有最后的胜利者才能获得如此殊荣。这不是光明磊落的战斗，哈哈，大家最好保持距离，准备好了吗？今晚库尔提拉斯必胜。